晚上老打呼噜该怎么办？如果你晚上经常打呼噜，先别急着怪睡姿不好，打呼噜的本质是睡眠时气道变窄，空气通过受阻。可以先从几个最有效的地方入手，避免仰睡。侧睡通常能明显减轻。睡前少喝酒，酒精会让气道更松弛。控制体重，尤其是颈部和腹部脂肪，保持鼻腔通畅，必要时使用鼻贴或冲洗。如果呼噜声很大，伴随憋醒或白天犯困，就需要考虑专业评估，排除睡眠呼吸暂停。打呼噜不是小事，但多数情况是可以被改善的。